我们现在又来体验香港的又一大特色——叮叮车、叮叮卡，就是双层有轨电车，开的时候会发出叮叮的声音。这有一个岔路口，这个变轨方式跟火车的差不多啊。我们是直行。北角街，我们到终点烧鸡湾，不知道我发音对不对啊？烧鸡湾。这个车是电力驱动啊，车顶有一个线，靠电来驱动。这个车还挺便宜的，成人2块6，小孩1块3，不管坐多少站。这个叮叮车好窄呀，我感觉它的宽度还不到2米，很窄，但是很高。不光叮叮车窄啊，我感觉这个双层巴士也很窄，就是比我们那边的公交车呀啥的要窄很多。我们那边的公交车还挺宽的，这个就很窄，因为它的这个道路实在是太窄了，就是只能向上发展，不能向两边发展。这个车非常复古，看这里面还有木头，这上面的梁都是木头做的。看这辆的士，残疾人专用。这个叮叮车的班次很密集，我前面可以看到的200米以内就有4辆，平均每隔50米1辆，都是去同一个地方的。这个车的运力也非常的大，一天可以运24万人。2楼一个人都没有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车厢包了，包场。可以尽情的拍照了呀！每一辆叮叮车的涂装都不一样，各式各样的。看这个花花的，各种各样的颜色的都有。这个是这种颜色的，我们坐的这辆是米白色。过道口的时候会有点晃，有点颠。过道口的时候，我们前面这辆也没有人了，2层一个人也没有。这个叮叮车只有4个轮，在中间4个轮。我知道这个叮叮车的轴距为什么这么短了，因为它的转弯半径特别小。你看这个弯，它要转过来的话，它的轴距必须要短才行。